前2天我在维基百科发现了一张照片。哎，你怎么偷偷放水了？看到这个照片，感到非常的似曾相识，特别像是宝可梦里的可拉可拉。这个像克拉克拉的家伙叫做松果蜥，今天就让我们来聊聊这个古老的品种。松果蜥具有三角形的头部以及亮蓝色的舌头，其粗短的尾部与头部相似，可以有效的迷惑对手，所以英文名也叫 Two-Headed Skink， 意味双头的石龙子。又因其身上粗壮的鳞片很像一个大型的松果，所以说松果蜥的名字也是由此而来。让我比较惊讶的一点是，它与很多粗壮鳞片的蜥蜴不同，它的手感是非常光滑圆润的。这些如松果般包裹、环环相扣的粗壮鳞片，在野外可以起到非常好的保护与支撑作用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它们粗短的尾巴与大多数手工与蜥蜴不同，它们不具有自割性，也就是说，它们没办法自主进行断尾逃生。